女人足价3000万，要买老人扔在地窖里的一件 T 恤。谁知老人竟然一口回绝，能让儿子十分不解。他悄悄穿上 T 恤，并没有发现任何特别的地方。然而下一秒，衣服好像活了过来，突然开始不停的抖动。男人顿时吓得不知所措，接着衣服突然收缩，然后分裂成几块发光的纹身，快速融入到男人的体内，最后汇聚成了一个圆形的烙印。随着烙印的亮光褪去，一发子弹从沙漠之鹰的枪管喷出，并立马以秒速5厘米的星辰射向男人。可就在子弹击中的那一刻，竟然被男人的脸直接反弹。男人虽然应声倒地，但却奇迹般的毫发无伤。为了筹钱创业，小帅偷偷拿走了 T 恤，再次找到了女顾客，但是很快就被他父亲抓了现行。就在这时，几个蒙面人突然出现，对着他们就是疯狂扫射，女人当场中弹身亡，而他的保镖也在与蒙面人的枪战中同归于尽。小帅的父亲也身中数枪，他连忙带着父亲赶往医院。但父亲却说来不及了，他让小帅赶紧前往一家药店，在那里有关于衣服的真相。药店老板也是一脸的吃惊，他连忙带着父亲进入后台抢救，但父亲最终还是受伤过重，死在了手术台上。在体验过 T 恤的神奇后，医生终于告诉了小帅那个隐藏了几千年的秘密。当年征服者穆罕默德拿下伊斯坦堡后，城内出现了7个与他为敌的不死人，他们引发了无数的疾病和灾难，一时间百姓死伤无数。就在穆罕默德一筹莫展时，他突然做了一个梦，梦里他知道了对付不死人的三件宝物，碰到不死人就会发光的戒指，唯一能够杀死不死人的独特匕首，还有可以抵御一切伤害的魔山。而拥有这三件宝物的人就是伊斯坦堡的守护者。在三件宝物的加持下，守护者几乎消灭了所有不死人，而那三件宝物被守护者代代相传。但上一任守护者的牺牲让最后一名不死人得以存活，并隐藏在人间。为了看好宝物，他们成立了一个秘密组织忠诚帮，并一直保护着守护者的继承人，而那个人就是眼前一脸懵逼的男人小帅。显然这次袭击就是不死人针对魔山策划的行动。为了防止小帅的身份被发现，小美建议他一直待在这里，但好基友的失踪让他时刻担心朋友的安危，于是他偷偷跑回了家里，果然发现有人正在打听他的消息。好在小美及时找到了他，与此同时基友的手机给他发来了一条消息，通知他一小时后在竞技场的广场会面。然而他们并不知道这将是一次有去无回的圈套。